大家好，我是猫哥。今天呢是5月8日，周五。猫哥今天来到了这个美国最繁忙的这个纽约长滩港前。那么今天呢，猫哥就来给大家聊一聊这个中美贸易问题。根据这个美国彭博社的报道啊，这个原本定于每半年举行一次的这个电话会议，也就是说，根据这个中美第一阶段贸易协议，中美每半年要举行一次电话会议。而下一次的电话会议将是在今年的6月。这个电话会议呢，现在突然就提前了。这个5月8日上午啊，这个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国务院副总理、中美全面经济对话的中方牵头人刘鹤，也就是这个习的同窗好友啊，他应约与这个美国贸易代表莱特希泽和财政部长姆鲁钦通电话。当然了，从这个应约这两个字，我们也可以看出这个中国官方的一个宣传逻辑。而中国官方的这个言论呢，永远是温馨，永远是温和的。比如这个中国官方在这个简报里就表示双方都表示应该加强宏观经济和公共卫生的合作，努力为中美第一阶段经贸协议的落实创造有利的氛围和条件。这个推动呢取得了积极的成效，而双方同意保持沟通。实际上这段话就等于是废话，它并没有什么实质内容。好，那猫哥现在就来带大家看看这件事啊，也就是这个紧急会议，这个提前的会议背后到底发生了什么？根据这个中国海关总署在周四公布的数据显示啊，以美元计算的话，4月份中国出口同比增长了3.5%，而这个进口呢则下降了14.2%，贸易顺差为这个453.4亿美元，创下历史新高。然而呢，这个美国商务部在这个5月5日发布的货物贸易统计显示，1到3月份对中国的出口降至230亿美元，同比减少了14.7%，而进口减少了30.1%，进出口合计的贸易量呢则缩小了27.2%，这是一个非常惊人的一个降幅。而就在此前呢，这个中美贸易谈判的第一阶段协议提出，这个中国必须要增加农产品和能源的采购，也就是说，在2020年的全年美国对中国出口1490亿美元，比上年要增加82%，这是他们预计的在协议里规定的数字。那按照现在目前的情况中国出口反而逆势增长，而进口反而还下降了14.2%，这明摆的是没法履约了嘛。而随着这个川普的大选临近，川普呢就希望在这个11月这个总统选举之前向他的农民、选民和这个劳工就彰显他在这个第一阶段的这个协议的一些成果。然而呢，就算到了2020年下半年，美国对中国出口随着中国经济复苏而恢复，也不可能达到这个目标。猫哥说呢，新闻要联合起来看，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就在同时有美国的这个密苏里州的联邦参议员霍利，他提出了一个联合议案。该议案呢是要让这个美国退出 WTO， 也就是世界贸易组织，也就是说美国又要退群了。顺便说一下，这个霍利参议员呢，近日还提出了要把这个中国驻美国领事馆门前的这个街道改为叫李文亮大街。OK， 关于这个退出 WTO 的议案呢，大家可不要以为是一件非常耸人听闻的议案，好像不可能完成。其实呢，这就是配合川普演出的一场大戏。而这个川普呢，我们都知道，他退群也不是第一次了。之前他退出这个中导协议，他还退出这个巴黎气候协议，而退出这个 WTO 的条件呢，也已经是瓜熟蒂落、顺理成章了。为什么这么说呢？我们知道就在过去，美国已经和很多国家签署了贸易协议，比如说这个新北美自贸协议、美韩贸易协议、美日自贸协议，而美欧呢现在也在谈判，美印呢也签署了印太太平洋伙伴协议，而美印的贸易协议也即将提上议程。而如此多的双边协议既然已经签署了，那就必须要退出 WTO， 不光要退出，还要把这个 WTO 给拆掉。很多朋友肯定会觉得很奇怪，为什么还要退出，而且还要把 WTO 给拆掉呢？那么这就要看看这个 WTO 它到底起到了什么样的实质性功能。关于这个 WTO 的这个历史猫哥在这里就不多说了，猫哥挑重点的说。在这个 WTO 的现行框架下各国对中国，也就是对这个最惠国待遇的国家，它的绝大多数商品的关税率都极低。你比如说像这个美国在2018年前对中国的平均关税也就是在2%不到，各国也都是这样。那么呢，
面对如此低的对华关税，你签再多协议也没有用。你比如说这个北美贸易协议，把这个美国、加拿大和墨西哥之间的关税都降为0，但同时呢又满足一些条件，比如说劳工条件比如说一些文化农产品的协议。即使这关税降为0，但是因为这个中共的产品照样可以过来出口，因为他根本就不在乎那么不到2%的那么一点关税的差距。所以说WTO 就一定要废掉，否则美国签订了这么多协议，就等于是很多废纸。而目前的 WTO 已经在事实上形成了停摆，其仲裁委员会已经只剩下1名中国法官，实际上起不到任何的作用。那么接下来呢，川普就要让 WTO 的关税协议也一同废掉，而这个做法的最关键的就是美国先退出，美国先带这个头，而这个 WTO 的废掉对中共这个世界工厂的红利将会产生巨大的冲击。好了，猫哥现在就给大家讲这么多，未来呢，猫哥也会做一期视频来说说这个美国为什么突然转变了对这个自由贸易的态度。这里呢，猫哥就简单的说几句不展开。这个自由贸易呢，在这个理论上是没问题的，也就是说在过去几十年，我们都知道很多流派的经济学家对很多的经济学理论它是没有一定的共识的。你比如说有这个凯恩斯流派，有海耶克流派，他们在很多的经济学意义上都无法达成统一。然而只有一样东西，一样话题，他们各流派的经济学家都能达成统一，那就是自由贸易。而这个自由贸易虽然是这个各流派经济学家都唯一赞同的一个理论，但是呢，这个自由贸易双方都得利的一个源头就来自于这个双方都能出口。双方都能出口了以后呢，就可以利用这个大卫李嘉图的这个所谓的比较优势理论，各取所需。不光各方都增加了他们的这个所擅长的这个领域的生产效率，还能够满足这个消费者的消费品的这个多样性，也就是互相交换，会带来的更多的这个消费品的多样性。然而目前的自由贸易是存在问题的，因为现在的自由贸易，尤其是这个对华贸易仅仅是单边自由贸易，也就是说别人对中共是自由贸易，而中共对别人不是自由贸易。这不光是中共对别国的一些高额关税也包括很多的就是非关税壁垒，比如说这个货币操纵，比如说低人权、低环保，这样别人就没法和你公平竞争包括这个出口补贴。这样一来这个中共的贸易伙伴就会形成巨大的贸易逆差，那么别人从这个自由贸易中获利的这个源头也就是说出口，它就没了，所以就带来了一个结果就是自由贸易被玩死了。好了，猫哥关于这个自由贸易理论就说这么多。那么在这个中美贸易战正酣的时候这个有一个人没有闲着，谁呢？就是印度的莫迪。根据这个彭博社的消息就在这个美方要求把这个供应链都迁出中国，和日本拿出22亿美元帮助这个日企回流后这个印度也来插上一杆子。印度的莫迪政府的一个机构今日被爆出已经密切联系了1000家美企，注意了是1000家，这可是惊人的数字，并且制定了一些激励机制，诱使他们把制造业基地从中国迁到印度。这些制造业领域包括了500多个品类，主要是印度擅长的一些医疗器械、食品、服装和汽配产品。这个莫迪政府可谓是雄心勃勃，他要把这个制造业在印度经济中的比值从现在的 15% 提高到5年之后的 25%。而这个数字呢，目前在中国是 29%， 在台湾是 31%。 其实猫哥呢还算是了解印度的，自从这个莫迪2014年上台后莫迪就展开了一系列释放市场活力的改革。莫迪原来在这个西部的一个邦叫古吉拉特邦，他做了10年的这个首席部长。莫迪在这个古吉拉特邦任职期间就展开了这个大刀阔斧的改革。莫迪硬是把这个古吉拉特邦打造成了一个印度经济明星。这个古吉拉特邦的经济增速在过去10年平均每年呢都达到了 10%， 也就是2位数的成长，10年。古吉拉特邦也就因此被称为这个印度的广东。莫迪呢也因此被称为叫印度的邓小平。那么这个莫迪在当选总理之后就展开了一系列类似的改革。猫哥呢就来简单给大家介绍几个重大的改革。这些改革呢其实一点都不亚于邓小平的家庭联产承包制或者朱镕基的国企改制。我们都知道就一直以来印度的各邦是各自为政的，各邦都有自己的税收系统，他们互相之间还有关税，这就搞得这个印度公司是苦不堪言。
也阻碍了这个印度公司的壮大，因为没有统一市场了嘛。那么莫迪这个一声令下呀，就让各邦都统一了税收制度，取消了各邦之间的关税。那么印度一下子就形成了一个统一的庞大市场，就极大的促进了这个企业和国内贸易的发展。紧接着，莫迪就开始了征地改革，也就是说这个土地征收改革呀。在这个莫迪之前，印度的征地啊一直都是个大难题。你比如说要想盖个厂房，或者要想修条铁路，那比登天还难。以前国大党也想搞，但是在这个国会呢就一直无法通过。但莫迪这个人民党呢，其实他在国会里也无法通过这个征地条例，因为这个阻力阶层啊是非常强大的，尤其是这个农民阶层。于是啊，这个莫迪就采取了一个非常聪明的方法，他把这个修法权力啊就下放到了各邦，因为有的邦呢，他比较重视的市场经济，像南部的一些经济比较活跃的邦啊，民众呢也比较富裕，也就容易这个谈妥一些价格。而有些邦就像中部和北部的邦啊，这些邦是人口大邦，而且非常落后，几乎都是农民，也就是跟他们征地啊比登天还难。莫迪把权力一下放呢，各邦就不用去国会去争论了，他自己就进行修法了。最后啊，反而是这个通过征地法的邦啊，还给邻邦形成了压力，因为啊，这些通过征地法的邦把这些厂商的投资都吸引过去了。那么结果就是呢，这个到目前为止，已经有一大半的邦啊通过了这个征地法案。紧接着，莫迪就乘胜追击，在2018年3月啊，印度劳动部门宣布对1946年的这个工业雇佣法进行了修改，合法化了这个定期劳动合同。而在此前呢，这印度的劳动法是非常繁琐的，其中有一条规定啊，就说这个雇员如果超过了100位，你这个企业就不得直接解雇雇员。那么这样一来呢，就大大的挫伤了企业的积极性，很多的企业呢就裹足不前，就不扩大生产了，就刻意把这个员工呢控制在这个100以内。所以我们可以看出啊，莫迪这3板斧，统一市场、征地改革和劳工法案，本质上属于给这个印度市场自由化进行了一系列结构性改革，这是印度再次腾飞的坚实基础。此外，莫迪还比较痴迷这个制造业，他发现啊，中国靠制造业成功了，起飞了，我们印度作为人口和中国一样多的这个大国，也必须得靠制造业。实际上，莫迪这个认知是对的，因为制造业呢，它有一个特点，制造业尤其是这个低端制造业，它具有一个能够雇佣大量低学历劳工的一个特点，这也就非常符合印度的现有国情。莫迪呢，他利用了 WTO 一个漏洞，因为这个 WTO 当年各国签署的比较早啊，所以 WTO 中就没有对这个智能手机产品也进行约束。你比如说不能采用关税，不能进行一些补贴啊。这个智能手机呢没有这样，其他比如说像电冰箱啊、像汽车啊都有这些规定，而智能手机则没有这样的规定。于是啊，莫迪就采取了一个叫阶段性制造业战略。这个阶段性制造战略是怎么做的呢？莫迪先给这个整机啊加15%的关税，结果啊，就全球的整机厂商都被迫的跑到印度来组装智能手机，这里就包括苹果、三星、小米、华为。没想到啊，连半年都还没到，莫迪又宣布将这个耳机配件、主板和相机模块等零配件征收15%的关税。结果呀，这些元器件供应商又不得不来印度建厂，因为没有办法嘛，印度的市场实在是太巨大了嘛。现在全球的智能手机市场都在萎缩，只有印度的手机市场是在增长的。结果没有过半年啊，莫迪又故技重施，他再次给了更多的零配件增加关税。现在呢，印度差不多拥有全套的智能手机生产线了，而且国外的厂商的进入也对印度本土企业带来了竞争，带来了活力，它刺激了本土厂商。这本土厂商必须打足鸡血，努力研发，才可能在这个竞争中生存。而目前呢，这个印度已经成为了世界第2大智能手机生产国和第5大汽车生产国。其实猫哥也不是硬吹，但是印度这个国家呀，真不可小觑。猫哥一直以为啊，这个未来中国面临的首要竞争对手不是美国，而是印度。你看啊，这个印度于1990年啊，才真正告别了这个计划经济，拥抱市场经济，也就是说市场自由化改革，这比中国的1978年改革整整晚了近10年。而目前印度的人均 GDP 呢，也差不多是中国10年前的水平。而平和的这个印度教啊，加上了习惯几十年的这个民主制度，也会让印度的后发力十足，会让印度更加健康持久的发展。而且印度啊，和欧美在价值观上和制度上也更加亲近。这个呢，也就和这个时刻要提防老百姓造反，推翻红色江山，还要继续提防欧美
和平演变的这个党国呢有着本质的不同。印度在这个制造业上的崛起啊，也必然会对党国的对外出口形成强势的挤压。试想一下，如果有另外一个14亿人的世界工厂在旁边崛起，那党国的世界工厂岂不是要缩水一半了吗？党国呀可以不用忌惮越南，因为越南的体量啊着实太小，而印度呢则是一头不容小觑的巨象。好了，我们总结今天的话题啊，我们聊了这个中美规定的每半年的一次电话会议啊被提前举行，也聊到了川普即将废除 WTO， 这个废除 WTO 啊也即将对党国的这个世界工厂形成巨大的冲击。我们还聊了这个印度莫迪的一系列市场化改革会对印度经济的腾飞注入新鲜的血液，而印度未来必将对党国的世界工厂造成强势的挤压。好了，这就是今天的猫哥聊正经，喜欢的就请点赞并订阅猫哥吧，谢谢大家。